好的，去洗药行了啊。下一位。什么症状啊？医生，这里有点咳嗽，你帮我看一下吧。张口我看一下。啊，没什么问题，回去少抽一点烟就行了啊。下一位。谢谢医生啊。又怎么了？医生，我的咳嗽越来越严重了。不是让你少抽一点烟吗？你现在抽多少啊？一天抽半包啊。你以前抽多少啊？我以前不抽烟啊。你不抽烟，学烟抽什么烟啊？我现在学人家抽利群啊，13块钱一包啊。2楼住院，2万8。